接着上一式动作，身体重心稍升起，同时左臂内旋上抬，左掌与胸同高，掌心朝内，指尖斜朝上；右臂内旋，右掌心对腹部，指尖斜朝下，目视前方。不停，左臂继续内旋上举，左掌翻转上托至头左上方，肘关节微屈，力打掌根，掌心斜朝上，指尖朝右，中指尖与肩颈穴在同一垂直线上。同时，右臂继续内旋，右掌下按至右胯旁约10厘米处，肘关节微屈，力打掌根，掌心朝下，掌指朝前。动作略停，保持抻拉，目视前方。松腰沉胯，身体重心缓缓下降，两腿膝关节稍屈，同时左肩下沉，左臂曲肘外旋下落，左掌与胸同高，掌心朝内，掌指斜朝上，右臂外旋，右掌收至腹前，掌心朝内，指尖斜朝下，目视前方。不停，身体重心继续下降，两腿膝关节弯曲，同时两臂外旋下落，两掌捧于小腹前，掌心朝上，掌指尖相对，间距10厘米，目视前方。右式动作同左式动作为左右相反，最后移动时，右臂外旋，右掌指尖转向后，身体重心下降，两腿膝关节弯曲，同时右掌向前下落，按于胯旁约10厘米处，掌心朝下，掌指朝前，左掌微前移，两肘微屈，目视前方。本式一左一右为1遍，共做3遍。同学们注意体会动作的路线，左掌斜向上45度时，右掌斜向下45度。同时，上举掌下落时，要经上举路线原路返回。当上撑下按时，力在掌根，肘关节微屈，抻拉斜肋部，大脚趾有意下压，舒胸展体，拔长腰脊，有上擎天，下主地，顶天立地之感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学习的是第3式，你掌握了吗？在这里我还要继续强调，一定要记住调理脾胃虚单举这句歌诀呀。希望通过这样一门课，让大家养成运动的习惯，同时感受自己身体的变化，关注自己，同时通过练习了解中国传统文化。今天我们就先讲到这里，下节课我们将继续讲解第4式动作。本节课到这里结束，谢谢。